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《斗罗大陆》动漫的解说。这部动漫讲述的是唐三的故事。一般情况下，主角都有一个开挂的人生，唐三也不例外。不仅仅拥有众人羡慕的双生武魂，还拥有前世的记忆，能创造出唐门暗器，帮助史莱克在魂师大赛中获得冠军。在《斗罗大陆》中，小舞身为这部动漫的主角，几乎从来没有换过形象，永远都是蝎子辫，然后一身粉色的衣服。关键的是，这身衣服从小时候穿到现在，这也让小编忍不住想要吐槽一下编剧，这也太抠门了，不能只关注男主，好歹也给女主打扮一下，毕竟女孩子可是都很爱美的，而且小舞还这么美，实在是浪费了。不一样的，我跟你说了，真是个木头。小舞是一只10万年魂兽，并且还是一只兔子形象的魂兽。在变为人后，小舞还是有很多兔子的象征，比如头上非常吸引人的兔耳朵就是其一，还有万年不离身的兔子包包。这些形象虽然非常可爱，不过要说起小舞全身最大的缺点，无疑就是那万年不变的蝎子辫了。从出场如此，到了中期后亦是如此。唐三也有忍不住的时候，亲自解开了小舞的万年蝎子辫，并且还给他梳头。蝎子辫解开之后，直接长发及腰，甚至快接近地面，颜值也是提升了好几个档次，甚至一度碾压宁荣荣的颜值。有很多网友调侃，等我长发及腰时，少年娶我可好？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吃上小舞与唐三的喜酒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大家还想要看哪部动漫的解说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